啊，菲菲，Hello，啊，吃饱啦？吃吃饱饱了了没没有有？啊？你看旁边这个是我的谁？认识我的人都知道这个是我的老爹。老爸。其实很难才申请到哈这个 permit，让他跟我做这个 live，因为他真的是每一次都是拒绝我的，他不要跟我做 live 的，因为老人家当然是比较拍谁啊，是不是？啊，因为我又证明一下我又正正的讲正正的话，对对啊，对，是这样的，我是又正式说我的这些病啊，正式是这个东西引起我好了，我才能够讲的，因为我是老实人呢，而且我是一个基督徒，而对，且我从小就是多病的人，身体虚弱的人。啊，我的身体啊，就是跟你讲一下，我从小就很多病，而且，差不多20岁的时候就胃病，到了30多岁就心脏病，40岁就开刀了，啊，开然后刀你以现在后，几岁了？现在是71岁，看得出吗？啊，哈哈，就是，我爸爸是越老越年轻。啊，那么我跟你讲，我今天晚上又给你们讲一个好消息了，就是说。啊，大家跟我同病相怜的啊，我又跟你们讲一下，不是说我是说我女儿做，我是说这个东西应该又跟大家分享一下哈，是这样的，她说我女儿做那个裤啊，我什么名我不知 Aurora 道，Pants，哎他穿呀，了1年多还不懂什么名字。因为我的脚是这样的，我的脚已经痛了，这个膝盖已经痛了20多年了，而且也看过许多医生，中医、西医都看过了，很多医生都鼓励我去开刀，啊，我都不喜欢开刀，我很怕开刀。等下开有的人讲开有刀，假如开不好的话，那个损久都不好，不能够就连动终都不身动不能走，啊，对对对。所以我就从此没有开刀，我是一直在。人家讲这个好那个好，我就吃了。他们讲有这个运动那个这个运动好那个运动好也做了。那对。么有的时候有一点间歇了，不过不是很大的间歇。然后我就是走路的时候非常困难对，我爸呐，爸他是很努力的，每一天早上起来嘞，我看到他都是运动的，每一天人家讲好的他都跟着做就对了。我是这样的，我刚开我的我我开始的时候，我走路的时候，我走3分钟，我就一定要休息一下，因为我的脚不耐呀。后来我穿这个裤柳啊，我发现它我穿了一段时期的时候有一点改善了。后来我就加多一条啊，每天穿，晚上也穿，等于说24小时都穿对。了。啊，穿了啊，现在呢，我走路来舒服。非常的平常跟平常的一样的，我是不会拐来拐去的哈、对对对，哦。而我且那我，天有偷偷录他走的路，等下 post 给你们看。而且我上楼梯呢，我也不没有什么说会看得到我的脚会痛，啊，现在我进步很多，所以说我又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啊，这个东西是真的有帮助了哈，对，可是你在3年前你有去打那个骨油针是不是？你是我有打2次骨油针，那个针啊，我鼓励大家少打一点的不好了。打了第一次针有一点帮助，第二次呢，啊，就完全没有帮助，而且我们也不是便宜的，一次要现在听说要2000多块呀，我以前打的时候是1500啦，啊，现在听说所又以比他较打贵2针就是去了3000块咯。了，啊。所以我觉得，我鼓励大家不要打针，还是做其他的，或者吃，或者穿啊，这些有帮助，对我们身体有帮助的了，而且没有副作用的了。那打针可能有副作用呢，所以大家希望说我这样讲的时候，大家跟我同病相怜的人呢，你也可以试试看呐，这个到底有这么神奇的东西吗？我看真的有点帮助。我是基督徒来的，我讲的话我没有骗人的，啊，因为我自己要先试试看，我有效果了才跟人家分享，没有效果我不用讲，啊，所以女儿一直跟我讲，我说再等等，所以我觉得现在真的走路啊，你走了1个小时多都不觉得痛啊，那个我现之在前跟你是讲，走几分钟，啊，
之前是走了差不多三分钟，我就休息一下再走了。现在因为我每天在家，我会看到他就是在散步嘛，所以他就是每一天都会走我们家外面就散步咯，散步了，然后他讲他走了差不多一个小时多，都没有脚痛的问题，是吧？对。所以他讲，我就要求他看到他越来越好了嘛，然后我就要求他来，阿爸做一下这个live 见证 live， 然后他其实爱买爱买这样子啊，然后刚才呢他就讲怎样，他就问我怎样的，然后他就自己自动的去换衣服，换了美美的衣服，然后下来过来就帮我做 live 了咯。OK， 所以哈，我们要把这个好消息赶快传给更多人，因为有很多人都需要这样子的裤子来帮助他们脚痛的问题，所以大家就手指动一动，就是按一下 share， 按一下 like， 然后就可以帮到更多人找回这个健康。因为现在圣诞节也到了，还有新年也到了嘛，所以哈，就是可以帮到更多人东西，我们就送给你们的父母亲，或者是送给你们的亲戚朋友，或者是说分享给他们，让他们都能够找回这个健康，对不对？对。你还有什么话要分享吗？就这样了，给事再讲了。OK， 好了，我们就下一次的 live 再见了，拜拜。